他也是外贸公司，可能今天又要一天，明天还得要几天，然后他就等着咱们又给他，因为现在还有点太多了。往年的话，哎呀，整天发货。往年发好卖的很是吧？往年卖的很火，整天发货。这样的话，就我欧洲客户要的很多，什么意大利、德国、英国。哦，欧洲的还要的多。对。那欧洲排放有什么要求吗？欧洲排放有要求，但是我们有那个 CE 证书嘛。CE 的，你这发动机不都是有洋马国产的是吧？有。国产的，有的客户他自己有那个作为经销商是有那个证，他自己卖。哎，我们的这个机罩的，意大利的，所以人家欧洲的客户很认这个机罩。很喜欢的这个。我一个视频拿过去。不是原产件，它是仿意大利的一个牌子，他们那个国家就还有这个。客户要别的颜色也可以，要别的颜色。它这个是什么发动机啊？这个？像这种的话，一般就是莱动。哦，莱动。莱动发动机。4缸了吗？对，4缸，都是4缸。啊。莱动的还行啊，基本上没出过什么问题，而且莱动的那个服务和那个售后比较好啊。服务特别好，随叫随到，然后什么问题都能给你贴着解决。莱动的经理每周几乎都要上我们的厂，上我们办公室。他这个东西他要新材的有吗？新材现在我们没有新材。没新材的，现在大厂的都是。对，小拖拉机所有拖拉机厂基本上就是莱动啊。就莱动。哎，就是莱动，因为它本来就没什么，不会出什么问题，而且服务又好。